无妨。看他们也是云绿模样，说不定也是读书去的。你位仁兄，请了。
之下有礼了。小弟之相万里。怪问仁兄真心大名，夫君何此啊？小弟心中明应的，乃是上谕做家长圣旨。做仁兄，怪问兄台是归计200-300。哦，梁仁兄，奇怪，仁兄可是去杭州读书？真是，请问你呢？我也是去杭州访师去哟。哦，好奇好奇，请坐。请。喂，来，你们是到哪里去的？当城读书去的。我们也到杭州读书去，哪瞧见了小姐？哎，小姐好好的在家，你替她做甚啊？我是想要是小姐也能出来一起读书，那就好了。哎，是啊。怪问仁兄，莫非？哦，神兄有所不知，我家有个小九妹，聪明伶俐，神经配，了侬手扶曾能手，琴棋耍渐渐会，我此番就要上城，九妹心相同来。我以为男儿不许尽书读，女儿读书也应该。只怪弟弟太固执，终于来想小九妹。妙在高雷，妙在高雷啊！仁兄门迎曾经，志同道催我心，愿你同是父
呀，3217岁了。哦，遇到是长者为兄，幼者为弟。此次你我多贴一拜。哎呀，只是这旅途之中违背相助，这便是何是好啊？是啊。这，不妨插土为下。出土为下，是此甚好。去。亲手与兄一拜，小弟也有一拜。四舅，快来进屋，快来进两相公。罢了。啊，爷弟，你看天色不早，我们不是去找本城去吧？宁先快挑起一场。夜里去，两兄去。夜里去哪？啊，去哪？你在看什么？眼弟呀，眼弟呀，你我同窗3年整，今日何见你儿外恩？只有女子对儿外，眼弟呀，你穿着耳朵为何应？你做文章不专心，为什么快来快去，看不定啥时我在耳环啊？比起此事真像是人。
下次不可。哦，燕弟，你来看，愚兄这篇文章做的时候啊。梁相公，先生唤你。先生唤我。哎呀，王好啊！快等我把文章已经做成了。哦，燕弟稍待，愚兄去就来。请。小姐，员外爷爷书信来了。是不是又来催我们回去呀？是的。那我们要不要回去？要回去的。什么时候走？明天。明天。明天。离家读书与山上走，老夫是风风家事催我归，我与他同唱山在地寻常，情重是山，山是老夫命中盼儿归，我南山自己两山读书山在长相关，小姐的心事我明白。两相公家事在平安，看他有德有才，你倒不是月老跟前的阿你拜托师母做他妹，我去把师母请来。是吗？啊，宁信，宁信，叫我是口妹。相公死来了。是么？应得听宁信来说，你家有书信来催你回去。是啊，实在家父来信，说有病要催我回去。府兵理当归去。哦，几时动身？我想禀明先生，明日一早起身。是此甚好，一路小心。多谢师母。宁信，快去正等营帐侍候相公。是，相公，我起了。宁信，应得你还与后爷相告？没有什么。应得师母跟前与我谈讲无妨。师母坐下来讲。师母啊，老师教诲恩是黑，玉梦师母好快待。不必客气。
红梅丹，两兄弟啥事还没担，与我一同把家回。我家有只好牡丹，两兄弟要走也不难。你家牡丹虽然好，可惜是路远迢迢怎来盼？亲亲哦耶，情随他。
两兄，小弟认错了，下次不可。下次不可。千里一条独木桥，眼地去，两兄，两兄，我心欲慌，胆欲小。愚兄不你过桥去。两兄，你我好一比，女郎在女顾下家。我脱了我看有一张，张眉黄川秋黄黄。不要见你男子汉，天涯后面女红妆。夜里生娃太荒唐，此地哪有女红妆？放大胆子莫惊慌，愚兄当春你不脏。你既愿意一口尽，不知道今生有多深。金水深浅不关己，你我归路怎要紧？两兄，你快走，金地两孤影，一男一女，笑盈盈。我愚兄明明是男子汉，你为何将我比女人？走吧，离了金有一旁，前面到了观音堂。两兄，可得当见一杯呀！哎呀，好啊，去。观音堂，观音堂，送子观音坐上方。观音大师妹来坐，我与两兄来背堂。夜里月色越荒唐，两个男子真悲堂。哎呀，走吧，离了古庙往前走，但见过来一头牛，牧童骑在玉背上，唱起山歌接玉尘。只可惜白牛大行
来人处。好了好了，走吧。兄在送你到长亭，两兄，四句跨走吧。两兄啊，你红颜两分开，本言你还与何言来交代？我领地下问你一句话，问两兄，你家中可有妻房配？你早知与兄离婚配，今日相问为何来？要是你两兄亲弟弟小弟替你做大媒，言语替我来做媒，待彼此千金是哪一位？就是我家小九妹弟子两兄，你可惜爱。九妹今年有几岁？他是与我同年，乃是双胞胎。九妹与你可相像？他平毛就像我英台，但彼此称霸肯不肯？我家父照我血银财。世事多谢眼里来肉尘，两兄你花轿早来抬，我
你心神不宁，不知为了何事？这啊，弟子思念家乡，思念家乡，那么理当归去呀。三伯，我也是正想问你，师母有话请讲。三伯，你来。师母。配
去去，快去逼命先生速速下山去访英培去吧。是多谢师母，多谢师母，多谢师母，快去吧。司机，叫四舅快与我迎张飞。
喜事，喜事！员外来了，弟弟，因为你的喜事来了。门当户对，真是不配。女儿不嫁，因我不嫁。儿愿是儿弟弟终老一生。英培呀，为父野火上杀得你离开西夏，真乃是与他当家哦。弟弟，女儿年纪尚小，年纪尚小，为父岂能负了儿的青春呐？女儿不愿。英培，你我明白了，你在杭州托苏世界，莫非你信？员外，你被小姐托苏山寨做了些什么？宁信，你谈事无法讲。小姐在杭城读书山寨，遇见了贵姐200-300相公，你却进来盈盈不理，设把你送别长亭，小姐我。小姐万情恳，许久美。英培，怪不得我好言相劝，劝不行。天
替梁山伯相公求见。他也罢，命他觐见。是，有请梁相公。夫人本小臣悲泣，梁彦策是我未曾愿意，岂怪请坐。谢人吧。小臣冒昧登门望神不大人见了。哪里？梁彦策像是路过害谁？烈日特地少妇，一来与神不大人请安。不可，身边也往往应来也。也的梁相公，请用茶。宁熙弟弟，四舅，宁心妹妹哦。梁彦策远道而来，请到四方少佐，当面应台策见。待梁相公四方少佐，不得怠慢。是，梁相公，请。小姐下楼，色与他相访。是。慢，你叫他先来见我。是。梁山伯方你来了，梁兄在哪里？英台，我看你万事不见的好。弟弟，我与梁兄年纪近来同窗山寨，远道来访，岂可不见？怎奈你是马家的人了？女儿未曾一语，岂不问婚姻大事，当与父母做主。弟弟因你女儿常听情绪，父媚父嫔，做事不端，有四母为美，牛孙在为平与礼无亏呀。英台，你弟弟，马家内专营世家，法有门庭。梁家虽是平安，也是清白人家。英台，你放肆！弟弟，妇女你不该不听父命，当弟弟是女儿真如心，之所谓给你大礼，你岂能忍心？婚姻是非儿戏，怪害的众生，你咋不许马家有所门庭？
不要泪痕满面，以后失礼数。有请两相公。做人吧，梁元成，应该快来见过梁元成。梁兄啊，爷这愿到半生，是老许不能来奉陪。爸有事请言。我只为前程的前缘为，他与我先生与呀为，家庭了日子难更改，我只好责备你两眼成。你从杭城到万山，你不言太慢去送一位。先生吧，你三伯乃是结拜兄妹，你要好好款待，倘与官店慢。为不为了增加送人吧。宁心被四舅到里面学习一位四舅哥哥随我来。四舅不可放肆。你我在杭州读书的时候，乃是弟兄相称。如今你也是不负当吧？我称你眼的凡事，不妨改称兄妹。啊，爷来。梁兄，此处不是讲话所才，请到小妹速来
看见他喜气匆匆来杭居妹，我只得将夜欢笑上两兄，你我长亭分水撇来可好？好啊，也没家具相比恩谁？托两兄之福也还好啊。两兄此来是路过万事开道，一兄来特地到此，一来有神不大人请安，二来向王王李家救美。哎，是啊。那一人见那上送礼归，一岁家有小九妹，长亭上面走的妹，弟兄是爱的分来求亲喂。两兄啊，你讨娶妹是哪一个？谁是小妹中英台？弟兄知道，就是叶妹两三杯与作英台，携世姻缘配龙来。见他欢笑我心碎，他怎知弟弟将我终身配？就比送我应欢喜，因我礼上走上来。两兄啊，我有一件伤心事，要向明生啊，看乃开。哎，你我之间还有什么话不能讲的？君谁无妨？两兄，何事？寺中小妹骗你归来，哎，弟弟阻止，一讲小妹的终身。啊，许配马家了。马家，马太岁的
你好。官官相护，你怎
母子一片
门成全，说想不到妹妹姻缘两个两兄啊，母与你两兄难成配，弟弟是寻了马青梅，母与你两兄难成婚，弟弟随了马家平。
叶梅，愚兄绝不怨你，你可知我为你一路上奔来万里。
兄，你这个样子，我是在你家中不成啊，两兄啊，你须谁伤心啊？我常有团啊，心有啊谁？你是好好来帮我反而你得病啊归，两兄啊，你千万要保重。今生别你何时来？回家银行来还礼，只怕我短命吊丧不能为，堂上我有丧风。关秀才那不叫真上一李文碑啊，李文碑，两兄你红孩儿子开两会，那红的开场我祝英台，那黑的开场你两三杯。我与你三姐夫妻不能配，两兄啊，我虽是死也要与你同文两兄娘小妹来送你一程。两兄
亲回来了没有啊？还没有回来。相公，相公，俺是回来了。母亲，三伯，你回来了？四位娘回来了。应待他来是不来啊？他不来吗？母亲，你可曾带他一见？三百一病色更慌，自己又见他一面，三思不惑。为娘也是四次失来，怎奈因来已是马家的神雕。今日私信一封，请示一律，就为娘代为，以为儿病中相通。
人心。三番两次劝儿诉状，你为我总是不理
破财。为父费尽心血，父非为儿的终身长相，今日他喜之人已经全部送葬。英台，你总该替为父想想啊！英台，你为我千言万语都全不尽，女儿也是不家生，莫以成罪难挽回。我宁死不藏马家门。你不讲马家有时候我与两兄生不能同路长，私同分。岂有此理！为父替你攀了这门高情，难道还颠覆了你不成？你尽管四次放肆，你要为我气死我，怕犯老夫啊！我要见出小姐，我要见出小姐。四姐，莫非两兄他？朱小姐，这是我家相公临终来下英台，分两兄早不易，我痛断肠。两兄你是为我一病亡，我应得气馁。我私藏，我要英台，两兄。英台，启禀员外，马脚花轿已到门前，请员外即刻下人。英台，生死不能过生，你要好好报仇。
兄也死。英台，你怎么完不收账？英台，你就可怜可怜我，怕发老夫。白衣素
为吾依你。不过御医间必须外面彩虹，里面插花，几分之后接到马家交拜天地，所说所造不得有误。弟弟，你还拜别了。英台，英台，英台，弟弟，喜鹊为家乌鸦叫。
分恰巧，我指望大红花轿到你家，谁知道我不依苏我来定两家子与你打彼此留下了风烛在人间，谁两兄我看你一眼闭来一眼开，问两兄里外对不相认，两兄啊，你一眼闭来一眼开，莫不是难抛上情两年满，你一眼闭一眼开，莫不是跑不下秦岭四丈洞崖北，你一眼闭一眼开，莫不是舍不得埋伏文章锦绣才，你一眼闭一眼开，莫不是夫人披麻把小戴，两兄啊，你一眼闭一眼开，莫不是难杀小妹走。